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龙的明明，很替你们高兴，这么早就认识了我。现在几点啊？不好意思，忘记自己穷了，买不起手表。好了，说正事了。今天我跟华仔两个人去修了台空调，是东宝的，显示12，后面量了量，最后是决定是管温坏掉了。好了，我们去现场看一看吧，出发。这个是中松的，现在由华仔师傅为大家演示维修过程。这个是杂牌子的，显示12啊。现在华仔正在替换配件。运气好，带了一个来。看运气好，因为我们离这个工地很远，我们店铺几十公里，来一趟不容易啊。最什么的，买的牌子去的。我说生活料买的啥？多的，我没写。你买啥东西？你哥哥大老师买屌是彩虹刀啊，什么喜好？吊车啊。扣子。现在开始装回去了啊。靠个子太大。就吹下去是那个不得清水。是不得事啊。哇，这个出版的这么高的。这给你模仿都不会模仿。他哪里敢太模仿？如果太模仿的话，到时候吃上官司了。那这造型要跟别人一样，造型这种。老天爷，老天爷很老得啊。